小新，你在干嘛？这不是门，这是窗户。 你要搂好哦。对，好棒哦！哈哈。
给，手，给妈妈拿着这个给你来。哎呦，它又摘下来了，你要拿着它跑啊。准备好了吗？你别松懈啊！对，抓紧，别松懈。好，快跑！好，快点啊！跑，快跑！快跑！我的妈呀！没有用！嘿，你把手举起来，等一下，妈妈再给你把它拉起来，好不好？等一下啊，好。手举起来，举高啊，举高，好，跑！哎呀妈呀！等一下，我看是怎么样教你呢？你要往上蹬啊，好，准备好，走，跑！对。宝宝，你要去哪里？爸爸在那边。你把要栽树是吧？
走就好了。一个刹车拉手就好了。你就变更大了。啊？拉不动啊。 拿着，过来，站着，对着妈妈啊，拿着，我过去，你给我拍，拿着对着我。